大家好，又是齐众诵词的时间啦。今日咧，蒋老师就会负责为大家讲解齐众诵词的第六首。第六首的诵词是苏轼的《定风波》。今集咧主要是老师啦，同埋六 B 班的学生咧为大家去朗读。咁以下的时间就交俾六 B 班的学生啦。呢一首诗是写苏轼同朋友去沙湖岛。遇到大雨，冇带雨具，防背。等天气好翻之后，苏轼就写咗呢首诗。定风波，苏轼。莫听穿林打叶声，何妨吟啸且随行。中将摸骸轻胜马。谁怕？一蓑烟雨任平生。料峭春风吹酒醒。微澜，山头斜照却相迎。回首向来萧瑟处，归去。也无风雨也无情。听完我哋读一次之后，就请大家跟我哋读一次。定风波，苏轼。莫听穿林打叶声，何妨吟啸且随行。竹杖摸骸轻胜马，谁怕？一蓑烟雨任平生。料峭春风吹酒醒，微澜，山头斜照却相迎。回首向来萧瑟处，归去也无风雨也无情。大家都读得好好啊！相信你哋听完六 B 班嘅学生读完之后，一定对呢首词会有好深刻嘅认识。咁朗读之后咧，希望大家喺转堂嘅时候会喺转堂嘅时候咧，同埋小息啦，系努力咁样去诵读呢首宋词。咁之后嗰集咧就会由黄老师为大家去讲解呢首宋词嘅意思。今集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